一连几天的阴雨绵绵，菜地和花园都是细泥巴。打算给小菜儿搭个棚子，只能延后。突然就闲了下来，附近找点木头给家里添补一下吧。这个鞋底有点小，这个插不多，这还行哈。可以实用，厉害呀！那必须。多点奶油白菜。这边放的一样的。要吃我们自己家的那边，像这个菜基本上都是我们家自己种的，知道吗？那我要吃牛肉。这边有，我说这个。那还没熟，等一会儿嘛，几分钟就好了。我什么时候我想吃那个丸丸？这里全部给你烫着哈，你使劲吃哈，宝贝儿。